嗨，各位好，我是可乐。那么今天教大家如何下载 Apple Music 的 Windows 版本，以及如果你在中国大陆地区该如何正确的下载使用它。这算是 Windows 端比较少有的，这是 HiRes 的播放器了。如果您是中国大陆的用户，你需要把你的地区切换成中国台湾或者中国香港以及其他地区才行。那么紧接着你需要访问这个网址，会放在视频下方链接，点击在 Microsoft Store 获取。这个时候点击安装，即可开始下载。这个时候即可点击打开，弹出这个弹窗，表示这是一个快照的版本，但是我们不用管，点击 Continue。这个时候就成功的进入 Apple Music 了。接下来你可能会遇到以下的问题：打开 Apple Music 显示错误的提示，那么重启电脑就可以了；或者你登录你自己的 Apple 账号之后显示区域错误，那么你重启应用或者重启电脑后也可以。那么 Apple Music 的 Windows 版目前是无法显示歌词的，而且如果你中途更换耳机的话，也是无法更换的。点击左下角 Sign In， 点击 Sign In， 输入你的 Apple ID 和密码，点击登录。可以看到登录之后正在同步所有的信息，可以看到登录后是同步了所有的播放列表。咱们现在可以随机播放一首音乐试一试。这边的排版跟手机其实非常像，以及上面这个动态的画面啊，当然后续还是需要 Apple Music 官方进行一个优化。那么随机播放一首音乐看看。这个时候你可以开启 HiRes 音乐品质，点击 Setting， 点击 Playback， 点击下方的这个按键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你的音质开成 HiRes。好了，这就是 Apple Music 的 Windows 版本使用体验。如果你喜欢本视频的话，务必对本频道进行订阅和点赞。咱们下期再见。